开始为大家讲解一下德胜玛桑巴的使用方法。首先，打开碗口封膜，取出说明书，按照使用方法取出吸管。第一步，取出碗中所有配料。第二步，倒入适量开水，水面与吸管环平行即可。第三步，放入酥油、奶渣，搅拌均匀。第四步，打开轻稞炒面，将其放置碗中。第五步，按照个人口味适量放入白糖，不断搅拌。搅拌直至糌粑成团即可使用。好了，一碗香喷喷的德胜玛桑巴制作完成，即可使用。